第55集。烛影摇曳，贴在窗子上的大红喜字，笑眯眯地看着室内的一对新人。好冷。此时春寒未尽，桂姐惊觉自己身上除了肚兜，衣裳全被解开了，不由打了个寒颤，一边去掩衣服，一边伸手去扯被子。何年跪坐在床上，被子被他压在膝下，一时却扯不过来。好热。何年正喘了气去扯掉自己的衣裳，谁知他扯错了方向，反倒把衣带打上了一个死结，越急就越解不开衣结，额头已是滴下汗来。眼见着桂姐一只手掩了衣裳，一只手来扯被子，却去拉他的手，又要去撩开他的衣服。桂姐儿进着床边，想要避开贺年的手，侧了侧身，却险险朝床下掉去。贺年眼明手快，一把搂住桂姐儿，谁知他被棉被一绊，脚一勾，棉被先勾下了地，他自己搂着桂姐儿一个翻滚，一起跌在地下的棉被上。啊！桂姐儿才惊叫了一声。贺年已是手忙脚乱地爬了起来，把他连人带棉被抱放到床上，自己也爬到床上。好一通忙乱，贺年喘着气，见桂姐眨着水汪汪的眼睛，娇颜如花，粉嘟嘟的嘴唇半张着，早又亲了上去。因隔着被子，到拼命按耐下躁动，轻轻地先从眉毛亲起，接着又是挺翘的鼻子，再接着是红艳艳的嘴唇。贺年喘着气，呼吸越来越粗重，却不敢掀开桂姐的被子，怕自己会以迅雷不及掩耳的动作做了某件事。隔着被子，桂姐都感觉到贺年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的势头，只是不敢乱动，怕加速战火的蔓延。桂姐又羞又慌，一面见贺年拼命地压抑着，似怕吓坏了自己，心里不由涌起了异样的感觉，一时怔怔看向贺年，见他原本俊美的容颜在烛影的照耀下更是动人心弦，不由从被子里伸出手抚上他的脸，触手火烫，倒喃喃道：怎么烫成这样？你摸摸我这里更烫。贺年拉了桂姐的手摸往腹下，果然某一处地方更是火烧烙铁一样烫手。桂姐这会儿双颊也是如火，心里乱跳，咬着唇想，他真要也不差这两个月了，要不然憋出病来也不好。只是自己怕痛啊。贺年瞧着桂姐的神色，轻轻地掀开一角被子，见桂姐浑身一紧，知道她害怕，轻轻道：别怕别怕，不会很痛的。一边亲着桂姐的耳垂，两只手却到处揉搓。不会很痛？难道你经历过？桂姐还是害怕了，缩着脚不敢动。贺年一边安抚，被子一点点揭开，从脖子上开始亲下去，一路向下。别别！桂姐这会儿感觉到贺年朝着她最隐秘的地方亲过去，只觉得脑子嗡嗡作响。贺年又从下面亲到上面，一边安抚。见桂姐紧张地握住了拳头，便去搬开桂姐的手直亲，舔着她的手心道：要不我再等两个月好了。嗯。桂姐羞得要命，心里却很是感动，在这种情况下，贺年还能顾及自己的感受，确实不易，不由主动献上香吻。贺年自然又是反亲了过来，亲得比刚刚细致了些，温存而又热烈，却感觉他拼命地压抑着自己。都这样了，只能豁出去了。桂姐安抚自己别怕，或者真不会痛呢？只是一张脸早皱成苦瓜状，唉，真的很怕痛啊。
贺年见桂甲身子虽发育成熟了，一张脸这会儿皱了起来，却透着小女孩的稚气，分明是怕得紧要，心下怜惜，不敢马上动作，只是情语绵绵安抚着。正上下起手呢，哗啦一声，窗子却突然被人猛地推开了，一粒粒小小圆圆的东西从窗外泼了进来，有许多扔到床上，把床上两个人吓了一大跳。贺年迅速给桂姐盖好棉被，一时还怕桂姐被砸着了，隔着被子身子也抚在桂姐身上，一面伸了手去接还在朝床上扔来的东西，定睛一看，却是莲子。莲子莲子，莲生贵子。窗外的人念了几句话，哄笑着跑了。是我们京城的习俗。贺年见桂姐也从被子里探头出来，笑着说，后着新人上床时分，那些生过男孩的媳妇儿就趁着时候推窗子扔莲子，我以为既然一切随着你们这里的风俗办，这个莲子就不会洒了，没想到还是洒了，倒吓了一大跳。会不会还有人在窗外听房？桂姐儿羞死了，小声道，今天没人进来闹新房，听房的恐怕不会少呀。这也是。贺年被这一闹，呼吸平稳了一些，正好衣裳下了地，去关紧窗子，这才坐回到床边呢。咱们小声些，谅他们听不到什么的。桂姐把头闷在被子里笑了，过一会儿探出头来，把乡下那种听房双人转给说了，笑道，你就算再小声，他们也会模仿的一丝不差。两个人一个躺着一个坐着说着话，桂姐这个时候却觉得肚子饿了，今天一整天折腾，却只在晌午时吃了一点东西，熬到这会儿肠胃早做反了。贺年也听见桂姐肚子发出咕咕声，不由笑了说，饿了吧，我今天晚上喝了许多水，也没怎么吃东西，这会儿倒也饿了，叫人送东西进来，咱们吃好了。说着穿了外衣，小心理好了，这才去开房门。守在房门外没多远的两个丫头见房门开了，忙上来听传唤，听得要传酒菜，忙应了。贺年关上房门时，错眼却见另一头似有一个人影一闪，看背影像是奶娘王妈妈，不由一笑，王妈妈也跟了人来听房角。桂姐趁着机会却摸索了自己的衣裳，在被子里也穿上了。待贺年吩咐完丫头关好房门，她理好衣裳，套了鞋子也下了地，见桌上还有他们没喝完的交杯酒，便先坐往桌前倒了两杯酒。待贺年也坐了过来，笑盈盈说，相公请喝酒。再叫一声相公。贺年接过酒杯，眼睛亮晶晶的，见桂姐含羞又叫了一声相公，便凑了过去，搂住桂姐的腰，把嘴里的一口酒渡了过去，挨着脸说，我为你喝酒，你再叫几声好听的。老天，好不容易平静些，再这样下去怕还是等不了两个月呀。桂姐身上穿了衣裳，反而放松了许多，这会儿被贺年喂了一口酒，再挨脸擦肩的，倒有些春心荡漾，自己也喝了一口酒补了过去。两个人补得不亦乐乎，忽听到房门外小丫头小声敲了敲，原来是送酒菜来了。您正在收听的是喜马拉雅出品的短篇穿越小说《小户千金》，作者一壶好茶，主播甜心。贺年自去开了门，挥手让丫头退下了，小心关好房门，摆了酒菜上桌，见桂姐伸手要帮忙，笑道，你坐着，我服侍你就行了。说着放好饭菜，
却把桂甲抱到膝盖上，拿了筷子夹菜喂他，再补一口酒。相公，我送你一个封号吧。桂甲见贺年这人前人后判若两人的样子，拂耳过去道，就叫天下第一骚吧。文人骚客的骚。贺年咬在桂甲的耳垂上，难道你不喜欢我骚？桂甲这会儿喝得几杯酒，已是半醉，听了贺年的话，笑得花枝乱颤，点着贺年的鼻子道，喜欢啊，就喜欢你这闷骚样呀，我以后就叫你骚兰好了。你喜欢就好。贺年说着又补过来一口酒，最后两个人自然都醉倒了，相拥着合衣睡了。却说王妈妈这会儿却在贺太太房里报告道，太太，少爷叫丫头送了酒菜进新房，看样子想把新娘子灌醉了。贺太太听了话一脸苦恼，叹了一口气道，女儿带新娘子出来敬茶，你带人进去收拾房间，看看是怎生情形。若真个没成事，得想了法子让他们圆房，不能再拖。王妈妈这会儿拂耳过去的，少爷没尝过女人味道，自然还不晓得好处，只要他尝过了，不相信他还不喜欢。只是新娘子小了些，怕是不解风情，不如此法好。贺太太脸色好了些，点头道，只是不要太过着急，以免小年生疑。待到第二天早上进茶时，贺太太冷眼看着，见自己儿子果然跟新娘子并不亲热，还是往常那副冷面孔，不由有点绝望，对桂姐便分外的透着亲切。贺年见贺太太对桂姐的态度却比对京城里的大嫂好了许多，暗暗点头，怪不得桂姐出房门时千叮万嘱让自己在娘跟前要冷着她，这样娘就不会看她不顺眼，反会亲切些。大嫂不得娘的喜欢，原来是大哥在娘跟前对大嫂太过关怀了，这才惹得娘不痛快，看她不顺眼了。这婆媳之道啊，真是一门学问，看来桂姐的娘颇有心得，煮的话挺有用，看看这新婆婆和新媳妇儿透着那个和气呀。待桂姐进完茶回了房，王妈妈也侦查完新房来向贺太太报告了，太太，少爷昨晚真个把少奶奶灌醉了，然后合衣睡了，碰也没碰少奶奶，作孽呀。贺太太在心里叹了一声，垂了眼道，新娘子还小，估量着不大懂这些事，一时间倒没问题，只是三日后回门，娘家一问却怕。太太，我晓得的，今天晚上就……王妈妈声音低了下去，跟贺太太耳语了几句，又道，贺守一早醒来却捧着头不作声，我已叫丫头悄悄注意着他，若有什么举动也好提防着。贺太太无力的道，也顾不得什么了，快些帮他说了亲就好了。太太，咱们这回办喜事有个来送猪肉的姑娘，看那样子就是一个厉害的，不若就打听一下，给贺守说下来好了。好，这个事交给你办了。巧娘一夜睡得不好，毕竟养在身边这么多年的女儿出嫁了，心中总像是缺少了什么一般，天没亮就醒了，寻思着这次婚事办得仓促，不知道还有哪个地方没顾得周全的。这一寻思却想起一件事儿来，不由大忌，好不容易等到天亮，忙忙找了宝儿敲问道，我让你给桂姐讲讲心腹之道，讲得可明白？小姑那般聪明自然明白的。
宝儿心里嘀咕，您老给的那画都看不清了，肯定不明白的，怪不得您老自己不肯给小姑讲呢。好在我有杀手锏，小姑一看肯定明白。桂姐儿有些心神，巧娘有些心神不宁，过一会儿道，上次贺年求亲时，我是说了桂姐儿要到端午节才积极，若是成亲也得待端午节才圆房，他倒答得爽快，我过后应想着不过差两个月，村里未及笄就做了娘的也有的是，也就不较真这个事，因此倒没有郑重其事的交托媒婆和喜娘等人。后来贺太太来了，因各事杂着，我就忘了把这事儿跟她商量一下，现下突然想起来，若是要待到五月才圆房，新郎却得另处一事，不能马上就进新房的。贺太太没接着我的话，媒婆和喜娘他们也一概不知，度着贺年既是进了新房，只怕就把答应的话抛在脑后了，只怕昨晚就圆房了。宝儿一愣道，不过差这两个月有甚要紧的，况且小姑自当明白这个事，应该不会出什么差错的。差这两个月本来也不打紧，只是因先前疼着桂姐儿，一直没舍得让她出花园子。在叶婆看来，她还是小女孩，贺宅离咱们不远，还在叶婆守护的范围内呢。若是贺年对桂姐儿怎么样，怕叶婆不依会对贺年不利。巧娘皱眉道，现下只得买了香烛等物到叶婆跟前祷告一下，好让叶婆不为难贺年，待桂姐儿回门那日再让她拜了叶婆出花园子好了。原来这儿有一个习俗，小孩子睡在床上会请一个叶婆守着，所谓的叶婆就是夜里守护着小孩子的神，叶婆守着小孩子的范围俗称花园子，生人勿近。直至小孩子15岁这一年，家里大人备办了菜事，让小孩子坐在床边，这才拜了叶婆，祷告说明小孩子大了不用他守着了，然后送走叶婆，出了叶婆守护的范围，也就是出了花园子。因今年一开春，家里就迎来了三家媒婆，接着又是三家主人家上门求亲，巧娘就把要给桂姐儿出花园子这件事给混忘了。先前虽跟贺年说起待桂姐儿端午节及笄才圆房的事，毕竟只差着两个月而已，便不大往心里去，这会儿想起这个事来，眉毛直跳，只怕叶婆半夜里跑去为难贺年了。传说叶婆见守候的小女孩身边多了一个生人，便会让那个生人做一夜的噩梦，贺年可不要出事才好。宝儿听得巧娘的话也慌了，忙道，家里还有上回白妈祖娘娘剩下的香烛，再买一些果品应该就可以祷告了。巧娘只得让宝儿快去买果品，他这里心神不安，忙忙备了香烛等物到柜角房里，把东西放到他睡的床上，心里已是先默又了好多话。过了一会儿，宝儿买来了果品来了，笑道，婆婆放心，听说姑爷好着呢，没事儿。我到了村口李家去买他们新摘的桃，李家跟贺宅隔着一小条巷子，听李家媳妇说他们昨晚上应贺家的人相邀，进贺家去推新房窗子撒莲子，听得新房里新郎和新娘正说话和气着呢。今早他们送桃过贺宅，说是一对新人都神采飞扬，贺太太带小姑也是一团和气，看着和睦的紧。